唐英年原本计划下午视察完深水埗之后，在街上正式宣布参选，大批传媒在场等候。但是唐英年之后突然之间转踏港铁，到金钟先正式公布。我今天是决定正式参选第四届的行政长官的。我参选行政长官呢，是一项严肃的决定。我本来我是选择在深水埗，就因为深水埗是我们非常重要的一个市区。不过可能今天深水埗就比较人多了，所以我就避免不想造成混乱，所以就决定坐地铁来这里跟大家讲几句说话。唐英年又重申特首工作艰巨，前路不平坦，希望大家团结一致。有传媒问到为什么会比梁振英早一日宣布参选，唐英年解释不是抢闸，日子一早定好，又重申不会跟任何有兴趣参选人士去比较，自己在政府工作多年，有足够经验带领高效率廉洁公务员团队，履行市民对政府的期望。唐英年下个星期四先正会召开参选大会，但是陆续有来自不同界别的重量级人马公开表示支持。继香港金管局前任总裁任志刚及汇丰亚太区行政总裁黄东胜等金融及商界人士之后，演艺界的周星驰亦都公开支持唐英年。我认为唐生佢是智慧嚟嘅，聪明嗰啲咧就譬如谂啲嘢系叻过晒你哋嘅，咁就所谓聪明啦。咁但系唐生咧，佢有种能力嘅，佢有种亲和力嘅，就系咧佢能够令到好多。即是能人異士都很樂意去跟他共事。被問到怎麼看即將宣布參選的梁振英，周星馳就表示不認識他，要看看他的政綱。 WowTV 秦耀報導。